是你们的老朋友孙悦。我有一个老朋友，从他年轻看着他在照顾不同医院的病人，一直看他一路走来，到了中年，将近要到老年。有一天他找我，孙叔，我生病，可是我在想我的一生变成一个笑话了。我说怎么讲？你照顾那么多人，帮助那么多人，怎么是笑话？他说不是，我不吸烟，不喝酒，不花钱，所有赚的钱我都买房子，我一栋一栋一栋买，我买了好几栋房子。如果有一天我走了，我什么都带不去，这不是笑话吗？我说啊，你今天能跟我说这个，我真的说感谢主，真的，我们不是笑话。你这东西带不出去，你有没有想捐出去？我捐给谁啊？我捐哪里啊？我不放心呐、啊。我就告诉他，你一步一步的，你可以调查，你可以透过了资讯了解那些需要的弱势团体，那些没有名而实际在做的那些个弱势的帮助弱势的团体，你可以把很多东西化成一份爱，那是你的爱心。你如果能够这样的话，你帮助了社会，帮助了很多的家庭，帮助社会中间那些弱势中的弱势，让他们能够改善，这是多好。他在听着，我的感觉上，哎，好像他就看到有一点希望，他那种感觉。他说，孙叔啊，你的话我听进去了，我真的要好好想想，规划一下，我不是笑话，我要把这份心意变成我的爱，我走的时候我可以坦荡地走。我说感谢上帝，上帝赐福你，祝你健康。